老黄牛哞，他今天还想吃点酱焖柳根儿。吃西瓜。大冷天就吃啥西瓜，多寒呐！我尝尝，腌咸菜吗？就是。哎，这酸菜齐呀。哎，香吗？那啃啥呢？不硬啊，那胃能受了吗？打哪里啊？走。哎呀，不行。哎呀，哎呀，哥别拍了，哥走吧，回家吧，行不行？回家做饭吧，挺冷的。那这套衣服白买的吗？现在多流行啊！这个。你给你姥爷穿，我给我爷穿，快走吧。你留着吧，哥，你这丢人呐！你别说，哥，就七哥穿上衣服还挺帅呢，比他平时。我去买的时候，我闭眼睛，我干过个啥嘛呢？多好，眼光呗我配的，眼里发光那种。行了吧，还没回过神来呢，多冷啊，穿点衣服吧。来，哎呦，不冷啊！硬挺啊，这硬挺。 20来岁，我让你感受一下40岁生活咋的呀？很多人25岁就已经死了，只不过75岁才埋。哎呦，哥今天怎么这么明白呢？跟你学的吗？哎呀，起锅烧羊。牛根子搞里头，葱姜蒜嘎辣椒搞里头，来点料酒，来点十三香，生命源泉呐！来点老抽。啊，万物皆可胡椒粉拧拧拧，全经理。老黄牛哞，他今天还想吃点酱焖柳根儿。蒜末、香菜末全搞里。小妹儿，哇，太香了，好多鱼，这你不得干10条啊，哥一人。我全吃它。来点汤。行吧，妹儿，这家伙太好了。这酱香。哎呦我，这鱼就是个鲜，姐，咱这铁锅真厉害呀！看小肉多嫩。厉害，这嘴真厉害，一口一条鱼，谁不会？真厉害。算了，这人家穿这衣服，我看都像新郎似的，你俩穿上怎么像新郎他爸似的？你这新老是怎么？看着不得劲儿。咱俩今天穿这衣服让他乐吧坏了，真有意思。来，我给你整上麦来吗？我拒绝，我本身咱俩换上呗，来，我拒绝了，给他换，给他换。